我建议你要尽早做3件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安家的袁麦德的护士，我在英国从业已经22年。今天我要跟大家讲一讲花粉症。现在春暖花开，樱花已经盛开，空气也是变得越来越清新。但是呢，最近我们诊所来了一群人，每天早上起床，他们会打喷嚏，鼻子会有堵塞的状况，他们以为是得了感冒，吃了药也不见好转。如果呢，你有这些症状，也许你并不是得了感冒，而是得了花粉症。作为护士，我建议您多关注以下的信号：你是不是每天早晚有不断的打喷嚏、咳嗽？尤其是清早起床，或者是从户外回来的时候，或者你有没有觉得你的鼻痒、鼻塞、流清鼻涕，甚至伴随着眼睛发痒或者有咳嗽的状况？有没有发现你吃感冒药并不管用，甚至有反复发作？这些都可能是一些季节性过敏性皮炎、花粉症的表现。有很多患者问我，花粉过敏需不需要看医生？那么我的答案是要看情况。但是拖着不看是最让我担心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我们见过太多这样的状况，本来只是喷嚏、流涕，但是拖着拖着就会发展成鼻窦炎，而且有些病人因为长期的用药不当，他们的身体对药物越来越依赖，产生了依赖性。那么有些人甚至会出现气道过敏，诱发了哮喘。如果你的症状已经严重影响到你的睡眠、情绪和生活习惯，那么我建议你要尽早做3件事。第一个是做一个过敏源的测试，明确对什么样的花粉过敏。第二个是制定一个适合你的抗过敏源的护理计划。第三个，我们不要盲目的自己吃药，特别是一味的等 GP 有问题的时候要及时的处理。在英国的 GP 可能会非常简单的为你开一些抗组胺的药物，他们不可能非常有效的来测出你对什么样的花粉过敏。但是在麦德，我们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精准的检测出你对什么样的过敏源过敏，并且根据你的过敏源制定一个有效的护理方案。比如说有鼻喷嚏、口服药物，我们会给你一些生活上的建议，来让你调整你的生活习惯，希望你能够安心的度过这个花粉的季节。